请问为什么一个人会反复长肿瘤呢？我妈妈，二零一三年长在甲状腺，良性；二零一五年长在手臂，良性；二零一七年长在右乳房加淋巴结，恶性；现在又发现脑也长了。 我已经反复看了几遍您的直播视频，也看了一些过去的讲座，已经完全了解与接受《原始点》的理念、原理，也觉得并不复杂。身为初学者，对于体商痛点的位置、温敷的位置、推压的位置，还需要一些时间去理清。 说明母亲的情况，希望您能够指导我如何处理。我可以边做边学，谢谢。母亲六十八岁，二零一七年确诊乳癌第三期，转移淋巴结多颗，手术后切除肿瘤及感染淋巴结。二零一八年尾完成化疗、电疗，直至今日。 体力上可以，如常行走、煮饭、吃喝、睡眠都可以。目前情况，视力受阻，被黑影阻挡，发现脑瘤，一点五乘一点九厘米。几十年来，头痛问题，膝盖痛，行动慢，怕冷。 但是温热食物会头疼，请问我应该怎么处理？希望得到您的帮助。台北团队回答：一、疾病与衰老皆因提伤及热能不足所致；为反复长肿瘤，亦是提伤及热能不足所致。异常形态的肿瘤，非症状。 故不是疾病，检查出来的异常形态是属果，也不是疾病的因，所以不是医疗的主要目标。二，原始点医学是通过观察症状来诊断与治疗，首先要辨病情轻重，通过观察有无体力虚弱的病症，若有即为重病，若无即为轻重症。 患者目前虽说体力虽说体力尚可，但行动迟缓，怕冷，且之前经手术及化疗、电疗，体质已经严重伤害，属轻微重病，建议仍应以热源为主，按推为辅。具体处理上，可先于体伤位置用温热水冲洗或电热器。 持续温敷，等皮肤温暖，再稍微用力将姜粉或姜粉泥做大面积涂抹，至干掉为止。如此来回两到三遍，再用温热水冲洗后，以其他外热源，如电热吹风机、电热器、红豆袋等温敷，过不经温热水冲洗。 直接用其他外热源温敷，温敷后再辅以按推原始痛点。若按推无法立即改善，应按推患处痛点及温敷患处。期间还要配合适当运动、充分休息及良好心态，如此才能改善体伤及热能不足，达到保命及疗愈疾病的目的。 三，果不生果，视力、头痛及膝痛等病症与肿瘤并无直接因果关系，可先通过按推相对应之原始痛点，头部、臀部，若有改善，则此疾病是他处体伤所致；若无法立即改善，则此疾病是患处体伤所致。 可在患处周围找出压痛点，患处痛点按推，再配合热源温敷原始点或患处来改善病症，或靠自己适量运动，如俯卧撑、一步两阶爬楼、头颈运动等来改善体伤。四，使温热性食物会头痛。 有可能是头部有体伤，可通过按推头部原始点来改善，或是温热性食物药性太强烈，患者无法承受，要先减低浓度，以患者能接受为宜，是病情需要再酌量增加，请老师补充说明。啊，其实他呃自宫的补充都不错了。 但如果再简短一点，其实第三项，哦，已经都把理论跟实际怎么操作都讲得很好。我们来看他第三项的回答，啊，往上页，呃，上一上一页而已啊。对，果不生果，就是从果不生果这里来看，他的所有症状，哦，跟肿瘤没有因果关系，啊，那不管是症状也好，肿瘤也好，他。 的因都是由体相及热能不足所致，啊，所以看你是要处理呃是症状呢，还是要处理衰老的肿瘤呢，还是要找出相对的因，也就也就是原始痛点，啊，相对应的原始痛点，那这个部分就要呃，哦，读者你们提出问题来的时候要多看。 视频哦，就像今天哦手法，比如说头部应该怎么按啊，那脊椎应该怎么按啊？这些视频，我相信对您的学习会有帮助的。那志工的回答啊，也都蛮详细啊。那第三项应该怎么按对相对哦也都有提到，然后再配合乐园啊，我相信对。 啊，哦、你母亲的症状应该会有很大的帮助。好，我就回答到这里。